灵气存在只有一种疗愈的力量，那就是自然本身。在灵气，我们称之为宇宙生命动能，它蕴含远超过一半身体与生俱来恢复健康的力量，可以战胜疾病，疗愈身心。然而，它更深远的价值是触及在当下觉知，完全自我实现的前置。灵气直接以能量运作，因此它本身被视为一种能量医学。当我们启动灵气，宇宙生命动能会提高身体的振动频率，可以治疗身体的疾病，并且帮助我们洞悉疾病本身的形成起因。人类的身体、思想和情绪是由能量在不同频率上的振动所组合而成。在日常生活中，当我们对某件事心存批判，这个批判会储藏在身体的细胞结构中，以肉体或情绪障碍的形成呈现。这些负面的思维和批判扰乱了自然的频率，个体便经验到紧密或不舒服的震动。这种思维可能转变成头疼、紧张、胃痛或溃疡，愤怒或悲伤停留在身体里面，很容易就转变成肿瘤。同样的，我们认同并接受来自于别人的心理控制或权力控制，则会导致类风湿关节炎。灵气将这些问题暴露在更高振动频率的生命动能上，任何堵塞都可以被穿透、溶解。第一级灵气，第一级点化帮助你与灵气的能量连接，而成为自己和别人的管道。数千年来的制约不断告诉你，你不够优秀，你懂得不够多，所有你需要的均来自外在等。你已经发展出一种强烈的分离感及对真实型的主客关系。如果你仔细想想，就会看到这一点。在人类社会里，似乎每件事都在正视你既孤单又贫乏，这种情形一再地增强需要的感觉，因此你开始往外追寻，设法填补这个空虚。基本上杂志或电视上的每个广告都在提醒你，你没有，但应该有什么。然而，实际上深入去看，你是难以想象的富有，你就是宇宙本身，拥有与生俱来的丰富资源。虽然这些字面的意思是不在一般自我意识里可感知的，我们倾向于忘记一切都是能量这个事实，即使是我们的身体也是一个特定的能量振动。事实上，每件东西都是振动的，并没有实际的物体存在，因此并没有分开的整体或个体。认知上我们是完全关联的，我们的真实自性是意识的海洋，每一个人看起来似乎彼此分离，就像每一个浪在大海里，不同的浪有不同的面貌，而事实上所有的浪都是海洋本身，而且完全不分离。我们就像每一朵浪花，已经忘却自己真正是谁，由于遗忘，也无法去经历我们真实的本性。第一级灵气有助于揭开遗忘的面纱，宇宙无限的能量，明显易察的联系得以再接通。在第一阶段，往往有一种感觉，会认为灵气是由外到内而来治疗身心的。经过一段时间的联系后，你将领悟到那不仅仅是肉体疾病的治疗，而是有一个更远更大的实践。这治疗的力量将逐渐消除你内在的分裂感，带你进入天人一体的领悟。21天的净化，在每一级点化之后，身心大约需要花21天来消化吸收。因为点化除了打开灵气的通道外，同时也提升在细胞层面的生命动能，身体的毒素和有害的情绪通常会被释放。换言之，当身心变换到较高振动频率，它的紧密度会疏解。然而，无需担心任何调整，因为每个人智慧经验到他或他已经准备好去经验的部分。
总而言之，身体会有一种能量活络的感觉，在精神层面上也是如此。初学者在前21天尽可能为别人做治疗。之所以建议学生在开始的时候治疗别人，请强调其重要性。部分原因是你可以因此明确体验灵气的效力。当你可以从你所治疗的人那里得到对灵气的肯定，即使后来没有时间练习，过了几个星期或几个月，你依然可以毫无困难地从中断的地方继续。它的效用将使你对于灵气的传递没有任何怀疑。在开始的时候去治疗别人的另一个优点是，由于我们头脑对这个世界主客关系的界定，较容易集中注意力在外在的客体上，如此头脑比较能够安静地觉察什么正在发生。通常，初学者会抱怨在自我治疗时无法像为别人治疗觉察那么多，这是因为我们习惯于认同我们聒噪的头脑和它向外的特性。大部分的人发现在开始的时候将手放在自己身上只是倾听是有困难的。头脑开始当天哪些事还没有完成，或者明天必做什么时，他们就分心了。事实上，越多人会害怕安静，害怕把焦点集中在自己身上。他们通常害怕去感觉长期的压抑和欲望。接着在开始的时候为许多人做个案，这些忧虑会自动解除，然后变得更容易与自己相处，更容易沉浸在灵气的宁静安详中。练习，你可以每日早晚自己做灵气，晚上躺在床上给自己灵气治疗，从头部和喉咙开始，到心脏。清晨醒来，就从昨晚结束的地方沿住身体继续，然后坐起来，做膝盖、脚和背部。第一级学员建议你们在课程后21天每天做2小时的灵气联系。除了自我治疗外，要经常为别人治疗。你从别人那里得到的回馈，将有助于你获得更多信心，更有能力去感觉和分享宇宙生命动能。再者，当你给予治疗，你也间接收到同等的能力，因为能量必须先流经你，通过你的手，才到对方身上。借由外加的练习，自我治疗将更容易，心神也会更快安定下来。当你将手放在同一个位置3-4分钟之后，如果没有明显的能量进入，你可能会直觉性的移动。我们的身体从头到脚都是温暖的，因此整体而言，你自然会有某种温热感。偶尔，你的手也许会感觉特别温热，甚至会有热颤或是脉动感，或是直觉能量正在进入身体。这种情形发生时，可将手留在那个位置长一点时间，直到这种感觉消失为止。当你感觉热度增加或有其他感受，这表示相等的能量正在增加中。这就是为什么要继续做这个部位，直到手部的感觉减少。有一种常见的情况是，当你在治疗某人一个部位完成时，他们往往会如释重负般深深叹一口气，然后你就可以移动到其他部位。如果发现一个冰冷的部分，你也许也会停留更久，直到能量阻塞融化，开始变得温热，能量引入感消退为止。一旦你已经具备分享一个治疗个案的动机，而且开始进行这个过程，那就没有其他事要考虑的。灵气是一个倾听的过程，一切都是自然发生。你就像一艘船的船长，根据接收到的所有气象讯息来调整航线。这讯号不是来自你的手，就是来自别人身体的感觉，而有时候只是一种可以移动到下个位置的直觉。虽然有基本的规则可循，偶尔你就是会知道某个位置时间比其他位置长些，
对于初学者来说，因为头脑思维仍然很活跃，仅仅去倾听是很困难的。如果能心存感激，对于成为自己和他人灵气通道将有所帮助。把这种感激的态度带入生活中，可以增进正面的人生观，获得善果。当你感激你所拥有的，你将越来越平静喜悦。在过程中，唯一你必须做的是让灵气流动，是具备动机去分享它。一旦动机出现，基本上灵气会自然发生。当它正在流动，除了倾听你的手外，无需做其他任何事，因为经由温热、颤震和脉动感，它们让你知道能量持续在进入。对少数缺乏细腻敏感度的人而言，我会建议他们多一点对不同的身体的联系，经由从许多人那里得到回馈，最后你将发展出属于个人独特的敏感度，真正知道能量何时被引入，何时停止。同样的，你将精确地感觉到改变守卫的时间，是否沾染负面能量。灵气的修炼者在为别人治疗时经常出现的问题，是在治疗之后发生自己身上出现与对方类似的症状，而心生恐惧，不敢再为别人做治疗。有些人会期待从治疗别人中获得自信，或是认为必须牺牲奉献，承担别人的痛苦才是治疗师应有的精神。这样的人经常会将别人的苦痛吸引到自己身上来。然而，灵气治疗实际上不可能从他人身上或者他们从你身上沾染负面能量或疾病。在其他的能量治疗中或某些气功，若你用自己基础的能量输送给别人，这种情形或许会发生。而灵气是借由你为通道而传送宇宙生命动能，并非来自于你。因此，你可以在逻辑上推论，别人不会沾染任何你个人的能量习气，同样的，你也不会沾染到他们的。比方说，有时你在治疗某人，他也许压抑了许多悲伤，假如刚好你也有类似的情感，那么某件事在你身上以相同的频率和另外一个人引起共鸣，你也许会开始经历自己的悲伤。重要的是记住，当你在给一个治疗个案的同时，你也在接受一个个案，因为有时在给个案之后，你会感到愉悦清新，有时候却觉得疲累或情绪低落，特别是没有足够的休息，或开始经历一些先前的压抑。疲倦的持续感有可能是潜在的慢性压抑，他们甚至没有被觉察。压抑本身不是一种感觉，而是一种感觉的压抑。这样的压抑通常呈现身体疲乏或枯竭的现象。个案之后，身体可以借由睡眠来消除疲倦感，而灵气正好提醒你休息是需要的。另外一点要考虑的是，当你坐在他人面前，如果你是敞开、敏感的，你也许会感觉到他或她的感受。同时，如果你很有同理心，也许也会觉察到他们身体的疼痛。然而，处理个案的过程中，如果你是抱持支持他们的态度而非扮演伟大的治疗者，那这些感觉是短暂，很快就会通过身体。如果你没有预设的想法，认为必须治愈他们或让他们更好，这些感觉也会很快通过。这些感觉可视为诊断工具，在治疗期间帮助你辨识可集中注意力的地方。还有一个简单的方法是感谢宇宙给予这个资讯，然后说放下，放下，放下。借由认知这个感觉而不去抗拒，它们很容易就消失。当我们说放下，放下，放下，我们放下对感觉的辨别，更进一步认知它们短暂无常的本质，而不使它们变成一个被设定的问题。另外，在个案治疗的前后，
给自己一段时间静心，别忘了洗手，并在治疗之后喝下大量的开水，如此有助于净化身心，排除多余的能量与毒素。身为一职治疗者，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当能量流经身体时，让自己保持在中心，并稳定地根植于大地之上。要清楚知道自己在整个过程中是一个中空的通道，任何的感觉与想法只要不直取，都会过去。若能心存感激，将每次的感觉视为一个机会，你将更能深入内在，释放无意识里的负荷，去学习在每个当下关照，了解感觉背后的真相。灵气是否会沾染负面能量，对你而言，或许不再是恐惧，自在喜悦，与存在共舞，宇宙能量的视线。在灵气治疗中，有时可以帮助个人拼凑出自我的所有片段，这些被遗忘的事件支配了个性，让人无法体验真正的自由。充分觉察这些事件，明白各中教训，然后放下，就能卸下有时背负了好几辈子的罪恶感和虚假义务。